大家好，我是不二红城，感谢您的关注和支持，下面请您欣赏精彩剧目。林淑芳，男，1973年出生，广东揭西县人，国家一级演员，广东潮剧院艺团小生演员。1993年毕业于汕头文化艺术学校，2002年毕业于中国戏剧学院戏剧表演大师班，初中小生时的启蒙老师曾一凡，后师承国家一级演员、潮剧表演艺术家陈竹溪。其唱腔明亮，调字清晰，以字求声，以声托情，声情并茂。成功饰演双玉蝉中的沈梦霞，跟头戏出了19章，《吴情书》始终的吴情，《东吴孟子》中的刘润，《德政碑》中的张苍忠，《薛丁山哭灵》中的薛丁山，《18》中的梁山伯，《青阳洞书》中的赵匡胤等人物形象。下面请您欣赏林淑芳演唱的曹戏《薛丁山哭灵》选段。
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外汇掠夺。